先来看看化妆包里都带了什么。首先用卸妆水清洁脸部，至少都会使用3张化妆棉，让脸上的残妆都卸干净。接着用化妆水2次清洁，以及保湿打底，再来敷上保湿修护的 EGF 面膜。飞机上比较干燥，保湿一定要做好哦。袋子里的精华液还很多，可以拿来加强面膜湿度，还可以擦身体哦。趁敷面膜的时间来看电影。面膜拿下来，把精华液按摩吸收，擦上清爽补油的精华油。最后用 B5 乳液锁住水分，擦上护唇膏及护手霜。最后在防晒乳中混合精华油，全脸擦上保湿又防晒，机上保养就完成啦。